上证综合指数升11点，报2986点；深证成分指数升92点，报10614点；沪深300升18点，报3738点；创业板指数升36点，报2273点。恒指方面咧，今日中午收报16948点，跌268点；国企指数跌109点，报5770点；科技指数跌100点，报3298点。大市成交有502亿噶。咁跟住咧，同大家睇下啲焦点股份嘅表现啦。见到今日天齐锂业咧逆市走强啊，中午收市咧系升3%，因为有大行就唱好，汇证咧就出咗个研究报告啊，咁佢就指天齐锂业系中国唯一一间100%自给自足嘅锂生产商，而喺香港上市之后咧，公司咧亦都具有相当嘅净现金用嚟作新嘅投资，预计咧呢间公司咧出年咧就会喺自2019年以嚟咧首次派发股息，咁首次咧覆盖天齐锂业预呢个 H 股咧目标价113元啊 ，A 股目标价咧154元又唔使噶，咁啊两者咧都俾一个买入嘅评级。咁跟住咧同大家睇埋新东方啊，新东方咧今日中午收市咧系要跌7%噶，因为集团咧就表示工作底稿咧就无法咧由 PCAOB 进行全面嘅检查或者调查，亦都指咧根据外国嘅公司问责制，若果公司咧因为PCAOB 無法檢查核數師的工作底稿而連續3年被美國證監會識別的話，就美國證監會將會禁止公司的股份或者美國全託股份在美國國家證券交易所或者場外交易市場進行買賣。不過集團就說一直積極探索可能的解決方案，去保持持份者的利益。跟住咧，同大家睇埋咧吉利嘅表現啦。吉利咧今日咧逆市亦都走強啊，升1%啊。咁佢就公布咗咧九月嗰個銷售數據，九月總銷量13.05萬架，比起舊年同期10.39萬架咧，增長咧係超過25%，亦都較上月份咧增長大概係6%噶。咁九月份集團嘅領黑品牌汽車咧，亦都實現以創新訂閱模式咧向歐洲市場嘅訂閱客户交付1968部嘅汽車，而今年首九個月累積計的話，實現以創新訂閱模式交付合共8987架汽車。最後看看中遠海控，它就發布了個盈起，預計首三季純利972.06億，按年是增加大概是超過43%，而EBIT是大概是1435.9億，按年增加超過49%的。中遠海控就表示主要原因就是因為國際集裝箱運輸供求緊張，主干航线出口的运价总体都保持在一个高位水平行的。咁见到佢中午收市咧，亦都系升过超过2%啊，最高上到去9.29噶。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倾到咁多，我哋转头翻嚟会有其他嘅直播节目，转头见。